各位投资者朋友们，大家早上好！又到了我们今天早盘的时间，我是 Homely 的陈小雨。首先，我们来看一下欧美股市的收盘情况。欧美股市收盘大多数实现下跌，跌幅较大的是意大利、奥地利、比利时，降幅较大的是南非、道琼斯、冰岛、标普五百。接下来，我们看一下亚太地区的开盘情况。亚太地区开盘的涨跌参半，降幅较大的是新加坡、韩国、恒生、越南、泰国；跌幅较大的是澳大利亚、菲律宾、印尼。目前马来西亚小幅下跌0.05。从今天的盘面特征来看，早盘震荡后下跌，基本在10:55、56的时候有转上，但是因为转上之后没有有效突破这个黄线。所以接下来再震荡的概率还是比较高的。从昨天的蜡烛形态来看呢，今天属于下跌的一天，因为昨天收了一个急阳，并且今天收阴收阳将决定了后边股市是继续下跌还是止跌的问题。从整个下跌7月30号到现在为止，基本上一个月了，震荡是下跌。那中间有出现过一天的阳线，第二天就开始跌了，所以说连续两天收阳线才是行情止跌的标志。所以说今天将是决定是否继续下跌还是止跌的关键一天。接下来我们就看一下趋势和资金的状况。趋势状况呢依然是下降的，但是下降动能有所减弱，庄家资金呢已经基本消失完了啊，都消失很长时间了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马股开盘的盘面特征。马股开盘到现在为止下跌了 1.42， 跌幅在 0.09， 目前是收于 153.36， 其中实现上升的股票436只，下跌的股票是500只，平盘的股票382只。从行业的角度来看，涨跌参半啊，大多数行业下跌。今天涨幅较大的是 construction，跌幅较大的呢是 energy 以及呢 industry。 healthcare 呢今天小幅上升 0.43， technology 涨了 0.60。 接下来我们看一下 information technology 这个 sector。 那这个 sector 呢近期一直保持着上升的趋势，但是上升的动能在减弱，庄家呢没有增仓。今天起的比较多呢是5107啊，今天庄家大幅增仓，其实前面庄家也有陆续增仓。0026呢近三天庄家都是增仓的，7070的话今天出现庄家明显增仓的现象。接下来我们要看一下这个 healthcare。 healthcare 今天呢是小幅的上升，但是趋势依然往下，庄家资金也没有增仓。今天领涨的呢是 Supermax、 Co3 啊，这两个跌幅较大呢是0148、0155、7090啊，基本上是跟疫苗相关的。那今天呢我们看到的是像0163啊，或者说这些股项呢没怎么起了0.28罢了，然后疫苗股呢也没什么太大动静。我们简单来看一下 Supermax， 那它的这个上升呢今天就是庄家增仓的，所以这种上升还是比较健康的。当然目前我们看到它处在了一个横摆的格局，是吧，阴阳相隔出现，所以说今天收阳线的概率是比较高的啊，收阳线是对的。那手套股出现这种情况，停摆不前的这种情况，那到底是蓄势待发呢，还是说结束了它的下跌呢，结束了它的上升呢？相信大多数手套股朋友们呢目前都非常纠结，那该放手还是该加码的问题。如果说你想要去分析一下你那个手套股的话啊，可以发送你的股票代码到下面联系方式。如果说你觉得这个影片对你非常有帮助的，请帮忙点赞转发给你的股友，尤其是有投资不久啊，股票知识不会看盘这些朋友们。如果说你觉得这个软件
对你非常有帮助，想要购买的啊，可以拨打我们下面的热线。那从今天开始呢，我们开始预约明天后天有礼拜一的这个来访的活动，因为最后三天的这个时间啊，能够那个以这个原价买到软件啊，下个月从9月1号开始呢，软件将起价700马币。那么这三天呢，有很多股友过来看软件啊，如果你也想了解的话，可以拨打我们下面的预约热线。好了，今天我们的早盘解析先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